结果在那边，因为他在增建嘛。他从那个比较小型的，就更大了，就像青少年的表演。对，那其实我们再次还没有在我们在做这个工作之前，我们再次呼吁现场的这个朋友们，如果说有少男们，如果你是15到22岁的少男们，请记得哦，要参加我们这一个8月份的这个活力少男的这个选举哦。我相信女孩子，我们这3年里面都在提拔这些少女们哦，所以这个时候我们15到22岁的少男们，请记得。1、2、3，男的这样，1、2、3，最美舞女是最棒的。你喊大声一点哦，最大声最美。可是今天回到来现场是大瀑布阳光美少女，不是小陈哈。所以我们这个时候，我有请我们接下来这位美少女，的就是左选美啊，她大弹唱15首，集合15首这个阳光的歌曲，让我们选美有这个甜美的声音和阳光般的笑容。我们现在呢，立刻请出选美为我们带来这个15首的这个阳光的歌曲，准备好了吗？来，准备好了。Thank you.